立正，站咧，请坐。各位学员，各位同心，大家晚安，大家好。好。这大声。有啦，应该算食真饱的款。我想要请教各位哈，恁啥人来受训？倒厝你睏得好好啊，啊，都爱来上课，遮艰苦，为什么？爱台湾。江泽民、胡锦涛拢爱台湾，我袂甲你骗的，真的哦，非常爱台湾。马英九嘛讲伊爱台湾啊，国民党爱台湾啊，民进党爱台湾啊，台独人民爱台湾，全世界无人讲无爱爱台湾的。台湾太好啊！今日上课以前哦，我要互恁看一张地图，这张地图是日本时代的地图。就是我后壁这张地图，为红色的部分啊，叫做大日本帝国、大日本帝国。在这个小张的这个地图内底啊，有一个世界地图啊，奇怪呢，中国的东北、东北啊，伊嘛为红红。跟日本的大地图同款，这是日本啊，在中国进出啊，会记得吼，不是作战哦，进出，进出的意思讲入面搁出来呢，进出。哎，啥那讲进出啊？那不爱讲啊，做侵略啦，还是中国跟日本战争？为什么？啥那讲进出？日本的教科书中，我们进出支那。是呐，进出中国，伊讲进出支那，啊，中国，中华民国，中华人民共和国是讲日本侵略中华民国，还是中国伊用侵略？啊，其实战争法内底没有进出，也没有侵略这两个字啊，所以谁来定战争法？战争要有规则呢？战争不是说这两个国家啊开始打就黑白打这样，没有，不是这样，全世界要战争一定要有一个动作，就是什么？宣战，我给你宣战，这样才有那个正当性，战争结束也要说停止战争，啊，停止战争以后怎样都要签和平条约，啊，和平条约签下是不是战争结束？No。 啊，什么时阵战争才有结束？和平条约生效，幸好，安尼才有停止战争呢。和平条约要生效，但是和平条约生效以后，占领的行为是不是能继续？可以继续，一旦继续，啊，你讲奇怪呢？啊，你讲起来，看起来刚刚好像不太合逻辑呢。其实，战争法内底啊，上面有各种战争法的。战争法讲起来嘛，真简单呐。所谓的战争法，就是《海牙第四公约》1907年啊，迄当阵签的。啊，日内瓦和平公约嘛是，日内瓦公约啊，嘛是战争法之一的。红十字会有关战争的部分嘛是战争法的。美国的最高法院的判例有关战争的部分有100多个战争的那个判例啊，那嘛是战争法。啊，个美国的陆军总署的野战手册，这嘛是战争法，内底3000几条。所以严格讲起来，战争的规则有写1234不？答案是没有。啊，战争的规则是啥物？
迄叫做惯例法。一前以前有，以前有发生过的情形，落尾啊，就遵守以前发生的情形，迄叫做战争的惯例法。所以坦白讲吼，全世界无人讲逐工去战争的啦。所以你若读战争法，想讲要靠战争法来生活吼，是无可能的。读战争法，拢会失业较济啦。因为无一天到你战争嘛，找无头路嘛。啊，所以我算真好运啊！我去读战争法，啊，果然无错。我读出来，我都无头路啊。后尾我才走去中国去办学校啊。啊，2002年六月二九偷渡金门走回来，所以恁可能有真济人伫头壳内底印象是我。迄当阵伫电视叫做《受难台商》啊，其实我无做《受难台商》啊，所以迄当阵有当电视台有关中国的问题，拢要叫我去。我等，我不是那个专家呢，我的专家，我的专门就是战争法保安。所以今日恁来伫这个所在底下去坐啊，我要甲恁讲的是，我绝对真自信甲你讲，我要说互恁。交代给您的是全世界，全世界哦，国际上你读无的，啊，别人嘛读袂到的物件。读战争法哦，不是用背会使的啦，不是条文会使的啦，就是伊的逻辑啦。这个惯例法伊的逻辑啦，这个逻辑是全世界拢通行的，但是足奇怪，就是敢咱台湾哦行不通啦。台湾建国就讲我要独立，台湾要独立。啊，美国气甲无法度，美国甲你讲，台湾如果独立就是代表战争。台湾人看无呢？啊，你美国足奇怪，民主国家竟然我要独立袂当独立。啊，你是算什么民主国家？台湾的总统，其实台湾无总统啦。台湾到今日为止无总统呢。台湾到今日为止是甚物话？是中华民国总统，但是头前爱搁加两字流亡啦。流亡中华民国总统，啊，问题你会甲我问讲甚物叫流亡？你唔相信？你去外口，凊彩台湾人甲问讲，哎，什么叫做流亡中华民国政府？我甲你讲，你问十个哦，九个嘛答袂出来，甚至无连是十个拢答袂出来。啊都蔡英文讲过。啊、什么叫流亡？马英九到今日死不承认讲有流亡。哦，我们是尧舜禹汤什么什么什么万国诸公到今日，伊拢继承一切的正统。各位，今日同款，我要伫这个头前的时阵要甲你讲几个例，互你听有。你目睭开开，台湾是台湾人的台湾。当然啦，你即马若有看录影带，你会晓，你就知影答案啦。啊，不过我也是要甲你问啦，台湾是台湾人的台湾，莫看别人的意见啦，目睭都较公道咧，目睭要真正开起来，听不懂哦，眼睛要闭起来啦。台湾是台湾人的台湾，对的，你请你举手。哦，目睭白妖金，即摆拢骗你骗袂过啊！我即招吼连续用几啊届拢会通呢，顶届袂通，即届也袂通，后摆我歪问啊。因为我若讲即句，后壁就要甲你讲吼，国宾饭店是住伫国宾饭店的人个，但是讲哪有可能，对不对？因为很简单嘛，你国宾饭店的所有权你提不出来嘛，所以你哪有可能说你住在国宾饭店就是你的啊，同样啊，啊你住今天住在台湾这块土地就是你的，你提出所有权来罚款没有嘛。啊，是像美国你做中华民国的总统的时候，我们要公道，阿扁也说我是台湾人，我要公道，美国说不可以，不可以公投啊，为什么不能公投啊！你美国家己在投票，啊，想要台湾要公投，讲不可以，因为
中华民国的这个教育在咱台湾做了非常非常的成功呢，是足成功的呢。你若不相信哦，你直接受训以后，你去外口拄到计程车司机，迄计程车司机大部分拢是足爱台湾的呢。你也问讲，哎、欸，台湾有参加第二次世界大战无？拢爱想足久的。哎、欸，敢若有，搁敢若无嘞？啊，迄当阵啥物人甲你轰炸咱台湾？我若甲你讲哦，你若问了，你会吐血。莫讲计程车司机啦，我甲十二个博士生哦，演讲的时阵坐我家问吼，查甫查某拢有哦。因讲日本轰炸台湾，这不是笑话哦。日本轰炸台湾哦，为什么？八年抗战。你有上课啊，所以你知啊。我必讲这个八年抗战，因为中华民国在教科书甲咱教就是八年抗战。伊讲1937年卢沟桥事变开始，到1945年8月15日日本投降，中华民国和日本作战8年。表面上咱听伊看这个课本，咱未输讲，咦，伊讲的这个有劲呢。颠倒转来，你甲看日本的教科书讲，迄、那个77事变。1937年的迄个77事变，日本的教科书写啥？我们日本进出中国，啊，拢奇怪，你乃无写讲你去侵略中国？永博没有侵略啊，因为有事故，啊，所以伊才派兵去保护伊日本的兵啊，迄是日本的教科书所写的。啊！但是中华民国的教科书写是讲，日本人伫迄个时阵啊，伫卢沟桥啊啊制造讲事代志啊，啊开始入侵东北。我若要甲你讲较深的，东北啥物人诶？因为我顶下你讲一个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东北上诶，东北是毋是中国诶 ？No， 东北啥物人诶？东北是。满族的土地啊，什么是满族？后来满族清朝打入去中原以后啊，这块土地东北这块土地，让汉人入去里面住，变成汉人比满族较多。哎，有奇怪哦。所以这块土地是不是汉人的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 ？No。这很深的啦，我现在不要跟你说，我后次用文州来跟你说。我现在工作回来现出是台湾，因为台湾问题就紧要，不错紧要去平去。我说台湾的问题有够深的，多深？深到什么程度？我跟你说，我要今天上课要拿这张图给你看。那当时这个日本这块土地啊，是大日本帝国，那不是他们的呢？你来看哦，你有看哦？这是昭和几年啊？不是昭和哦，这几年他们的。这张哦，这张应该是很早他们的啦，这差不多哦，没写。但是这张吼，你敢看这个什么少年剧的？不是大东亚共荣，迄个啊，做诶，迄个地图啦 ，map 啦。迄个时阵，这个红的部分是日本的土地，啊，日本什么人的土地？日本天皇呢？日本天皇甲迄当阵大日本帝国的政府有共款无？有没有等于？没有嘞，不等于嘞。天皇等于国家，但是天皇不等于大日本帝国的政府，不等于嘞。什么人较大？天皇上大。天皇爱交税金无？免，
天皇爱做兵无？唔免，是安怎免做兵？效忠的问题。日本人爱做兵，是因为因对大日本帝国效忠，所以因是日本人。所以伫1937年七七事变以后，日本帝国天皇派兵入去中国，但是1937年以前，伫1895年4月17号甲午战争以后，签一个《马关条约》。《马关条约》内底讲啥？我甲你讲，《马关条约》我甲请问在座各位，恁捌看过《马关条约》无？恁捌无？捌你个？你捌好？啊，你捌？卖讲捌啦吼！你有没有读过《马关条约》？有无？有的，请你举手。欸，恁拢小学无毕业的款哦。小学有呢，对哇、啊？我学校，你后来到学校的，你有看过无？有读过无？啊，有诶，你举手我看麦啊。这个很好的答案呢，我都未记哩啊。哎，我未记哩啊。好，《马关条约》内底伊讲啥？清朝跟大日本帝国签订了一个。马关条约对不对？对不对？不对啦！什么人讲清朝跟大日本帝国？不是呢，是什么人？大清大皇帝与日本帝国的大皇帝签署条约。你看，我无别讲呢，你甲看好啊，这是前言哦，看好清楚哦。大清帝国大皇帝陛下及大日本帝国大皇帝陛下为订立合约，有看无？有无？这里面有玄机呢。条约里面的第二款的第二项，台湾全岛及所有附属各岛屿，第三，澎湖列岛，有看无？这些东西都总是变成日本天皇的啦，日本天皇跟日本有同款无？无同款呢。啊，真简单嘛，你甲恁囝敢有同款？有无？你甲恁囝有同款无？绝对无同嘛！恁老爸甲你敢有同？无同嘛！所以日本天皇和日本的政府有同无？嘛无同啊！条约讲。台湾甲澎湖割让，永远割让给这个日本天皇，所以台湾和台湾的岛屿、附属岛屿和澎湖是属日本天皇的，安尼对唔对？100%对嘛？但是呢，属于日本政府还是日本的，对不对？不对，绝对唔对啦！我爱讲咧，互你听无？我甲你，卡实讲啦，我甲你，我咱州长，我有一只计程车，我这只计程车过户予州长。我请问你咧，我过户予州长，这只计程车的主权变，诶，所有权的人的名，什么人？州长对不对？对不对？会较好答，你怎敢回答呢？我无陷阱啦。即马州长伊讲伊袂使，啊！我年纪伤大，我予阮后生使，因后生去使，因后生使即只计程车去弄着人，还是出什么事故？人爱赔啊！因后生讲啊，我简单嘛，我都无钱，但是我即只车甲卖掉来赔予你嘛，安尼会使哩无？会使哩无？会使哩无？啥来袂使？啊，这架车是，原来是恁老爸哦，恁拢足清楚的啦，恁拢足清楚的啦，迄老爸的啦，老爸的要甲卖掉，卖啥哩啦？听清楚哦，这内底我不这么讲重点哦。台湾澎湖是日本天皇的，1952年4月28日旧金山和平条约，因为日本的
首相东条英机发动战争，同盟国感觉讲安尼，你东条英机爱负责任。东条英机是日本政府，你要负责任。所以伊讲，日本政府旧金山和平条约第二条讲，日本政府放弃台湾的主权权利，就是对台湾的管辖权呐、啊，放弃。内底讲有讲天皇，有无？啊，无讲天皇，所以台湾甲澎湖，伫咱头前有讲，这两块土地是大清帝国的封地，割让予日本天皇。这两块土地是日本天皇的土地，啊，日本的首相受人因为战争的关系，伊爱负责任，伊放弃台湾的管辖权。甲日本天皇有关系无？无嘛。啊，台湾问题有简单无？非常简单，台湾人不要看，看无。台湾问题安尼尔啦，我若要严格讲，就是这么样而已啦。第二次世界大战，因为东条英机是日本的首相，伊负责，所以。同盟国讲安尼，就这张和平条约要对日本的首相处分，但是日本天皇讲，战争不是发动的啊，所以日本天皇到今日为止，还有台湾澎湖的领土，这块土地还是日本天皇的啦，所以是安内美国甲咱讲。我对台湾的领土没有野心。咱去甲告美国的时阵，美国的国务院的律师甲咱讲，我们从来没有拥有台湾的主权。台湾这推下面哦一堆的，都伫下戏嘛吹啦。安尼，伊讲美国讲伊无台湾的主权，啊，这主权到底是啥物人遐？马英九嘛讲。打你干嘛？马英九，你在出卖台湾主权？马英九，我有讲一句话啊，用台湾根本没有主权，跟他讲一半尔，电视都无遐。马英九讲了有理无？有理。啊，没有主权，啊，台湾主权到底在谁那里？第三啊，我用大本号你啊嘛，日本天皇嘛。吹鬼波讲日本天皇得了台湾的主权呐、啊，啊，所以台湾的问题呐、啊，要解决啊，跟什么人解决？天皇嘛，所以美国跟咱讲，所以美国这足妖秀的，伊咱伫2010年的9月7日，伫美国办迄、那个咱的民政府成立的，还有迄个啊做酒会时阵呐、啊，伊不爱跟你讲话啊，伊敢那送你两张图啦，迄两张桌边迄两张，迄是为美国摕回来呢。奥巴马加迄个日本皇居啊，伊不爱跟你讲哦，伊跟他提员讲，你拿回去给秘书长看，他就知道了。他别讲，我刚才看了这两张图，我马上啊，代志解决啦。台湾是日苏美战，属日本天皇的啦，但是美国军事占领啦。安尼解决吗？啊，未结束嘞。还没结束的，国过台湾要怎行？因为我甲恁来的时阵我差不多个别有咧甲恁讲话吼，我有发现讲有真侪人吼，迄本册吼，我迄本《新台湾论》恁有去读？你唔通想讲你来遮两工、三工啊，安尼上上课以后，你就对台湾专家 ？No， 你爱去买迄本册，我唔是要赚你的钱哈，迄只大本500块吼。很便宜你啊！那本册你一定要从头到尾看，但是这本还没有下集，下集还没出来，我写好但还没出来，是怎还没出来？国过足深的啦，我最近这两三礼拜所写的文章啊，非常的深啦，我会当甲各位讲啊，世界吼，除了到美国的国防部遐智库。以后吼，甲这个英国、法国，因遐地壳有对战争法有研究，这个人吼，我会使甲各位讲啊，
不是很简单可以来理解，但是我给你保证，美国和全世界对台湾的安排绝对是照我所写的那个路线去安排。我们前2005年开始到今天为止，我所说的台湾地位的事情每一次发生都总是照我们的安排去走，一次都没有错误，一次都没不对。所以今天日本天皇谁来不爱说话，以旧金山和平条约第一条B啊，将日本天皇啊，甲日本政府甲切掉啊，因为日本首相爱负责任，所以以旧金山和平条约一B是啥物物件？就是日本天皇已经将这管辖权交予由日本人民所组成的政府所拥有的。所以日本天皇变成怎样？只能坐在那儿听点头摇头，不能说话，这是今天日本的情形。但是同盟国对日本政府的约束，他挑工开另外一条路，这条路是对一条路。我问你，大日本帝国如果严格来说六地土地，对六地你看有没有？大日本帝国北海道，北海道啊，你若要让你较了解，我爱讲日本北海道，日本北海道，日本本州，日本九州，日本四国，不是四个所在了，还有啊，日本琉球，还有日本台湾，啊，有日本韩国不？就嘛伟昂的呀。No， 韩国是殖民地。1910年，日本的大皇帝和朝鲜的皇帝啊，签一个叫做《辩和条款》。辩和条款就是讲，韩国皇帝仍然拥有主权，但是韩国的管辖权交予日本天皇。这是什么？旧金山和平条约第二条的 A， 当日本放弃朝鲜的管辖权，朝鲜的马上可以宣布伊独立建国，因为伊本来主权都在伊的手头，伊无放啊。但是，甲台湾无同款呢，台湾是规个挂予人去的呢。规个挂予日本天皇呢，是主权、管辖权，一切通通变成日本天皇的。这是两个所在无同款。你即马过会甲问，马关条约，台湾偏哦挂予日本天皇，但是迄个时阵台湾敢变作日本的领土 ？No， 这足深的啦。国过就爱国讲啥？是怎样清朝可以割让土地给日本天皇？为什么？我就建书啊，不然建书我就土地割给他啊。各位，建前法里面说得很清楚，万国公法也说得很清楚，你如果要割土地给人，建经书要割土地给人，那你自己本身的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啊，你就不能割给人，都爱殖民地，你才能这样挂给人啊。有没有例子？有啊，西班牙跟美国战争1898年，西班牙一下的建书啊，1899年巴黎条约，古巴、波多黎各、关岛跟菲律宾挂给美国。他们说啊，真正的里面啊，中华民国的教科书都不爱让你读了，是怎样？
伊伫骗啊，伊要暗砍即个台湾的事实啊，干那互因少数的人知影，剩的拢无爱互你知啊。迄当阵清朝将台湾割予日本的时阵哦，台湾的地图是啥物地图？你来看麦啊？哎，台湾的地图你来看麦啊？你有看无？右边那坑诶！啊，诶，右边可能是海洋啦吼。以前淹嘛，水淹到遐啦吼。那中华民国要甲你骗，就甲你讲啊。以前哦，台东花莲哦是海洋呢，落尾才浮出来。你相不相信？你相信不？你相信不？你不相信？你不相信？伊若甲你教好安尼甲你写，你就相信啊。其实右边是啥？原住民的土地啦，这个夭壽啊！原住民的土地都唔是中国的殖民地，嘛唔是中国，是叫做中国的拓殖地啦。拓就是吼、哦、开拓啦，开垦的土地啦。因为万国公法有讲，你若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你不可以割让；但是你若拓殖地、殖民地，你可以割让。别人的囝死未完就对了。就神圣不可分割是算家己的囝嘛，啊，殖民地、拓殖地是别人生的嘛，别人生人过。你若要用简单的理论就是安尼嘛。台湾割予日本以后啊，日本是毋是欢喜呢？日本嘛想要甲卖掉呢。迄当阵美甲卖掉的时阵，本来是吼有一个迄个美国。在台湾的那个叫做领事哈，甲美国政府建议讲吼，啊，日本政府要卖啦，要卖台湾啦，要卖偌济，一亿啦，美金啦，哦，足俗的，足俗的，但是好，真无拄啊好，在迄个进前吼，美国去买阿拉斯加啦，足可惜的，啊，无美国会买台湾呢，啊，伊无买啊。啊，无台湾，这个台湾正平是原住民的土地，所以日本政府、日本的天皇有了台湾这个土地以后啊，伊爱派人去甲管理啊。爱派什么人来管理？爱派什么人？日本是首相，台湾是殖民地，是拓殖地，拓殖地甲韩国、朝鲜的殖民地来讲，两个拢爱派啥？总督。因为这个总督是在体制上属殖民地的最高领导人啊，啊，这个殖民地的这个总督由什么人直接任命？天皇。哪阵台湾这个土地是日本天皇的领土，安尼的时阵啊，台湾这个土地唔免派总督啦，爱派什么？知事啦，知事啦，跟朝鲜同款啦，知事啦。啊，迄当阵是总督，第一任的总督是叫做华山之计，所以伊伫1895年4月17日签约，但是1895年的5月8号生效，1895年的6月2号搞挂，搞挂，华山之计和清朝李鸿章的第二个后生叫李经方，伫家人的外号外海横滨湾顶馆签字，啊，签的时阵注意哦。签的时阵哦，因为伊个内底讲台湾全岛加伊个周边的附属岛屿哇，36个岛，这36个岛包括啥？钓鱼台、神卡库，包含它了。啊，是安尼包含神卡库，因为台湾这个岛含迄个神卡库钓鱼台，这个海底是相连的啦。啊，因为相连的，所以这个岛是属台湾。但是伫咱的正平，伫这个台诶花莲的边啊，有一个与那国岛哇，离开台湾110公里啊。迄不是台湾的，迄是啥个？迄日本的。是啊，离较远的是台湾的，是较近的是属日本，因为下卡啦，岛屿的下卡啦，所以。依照《旧金山和平条约》的第3条，
伊将琉球交予联合国托管，联合国交予美国托管，所以美国在1845年4月1号，伊时阵伊就去拍琉球嘛，伊占领琉球啊，占领一直个占，占到托管以后，佫继续占，占到1972年，不是经过公投哦。经过协商，佐藤荣作跟尼克森协商，分阶段行移，所以在1972年5月15号，所有琉球的那些岛屿拢总行予日本政府。即马即个问题来，即马即就是毋是讲日本政府安尼足简单，你听好清楚哦。琉球行予日本政府，请问？我的问题来，伊所行的这个日本政府跟大日本帝国有共款无？安尼是毋是行唔对人诶？有行唔对啊？其实毋是行唔对，有这个秘诀伫内底。大日本帝国有一个宪法，明治宪法。今日明治宪法还阁有伫咧无？有啊，你若感觉有诶，你举手。啊，你若感觉无诶，你举手。啊，你无举手，啥物意思？还阁有伫咧啦。宪法哪会无去？只不过是甲修改尔嘛。大日本帝国诶宪法，互麦克阿瑟，甲因逼因修改，修改以后甲改几条，啊是增加物件，啊了后改了后，阁交日本天皇，你爱甲我签字。啊，日本天皇会当讲我白签无？会使无？当然袂使啊！是安怎袂使？你建书啊？有甲签甲压咧无？无啊！迄是吼，那因汉文自宫呢，家己处理啊。这个处理啥？处理讲我无袂当管日本政府啊，就对啦。这含日本人都看无啦，看有可怜无？所以有诶，推下面诶吼。你帮店看了那文章，讲哦，大日本帝国的宪法已经没有了。啊，那迄个没有日本宪法都无啊，这样你简单的理论不要通呢。所以我跟你讲，学战争观啊，要有逻辑的，没有逻辑的。啊，1945年4月7日，日本天皇为着，因为这块土地是已经日本天皇的了。为着要让这块土地顶端的人民，我们来属日本人，伊就爱在台湾这块土地实施宪法。所以1945年4月1号，日本天皇宣布明治宪法全实施在全部的台湾这个土地顶端。啊，所以所有的台湾人，住在台湾这块土地的所有人，在迄天开始，拢是变作日本天皇的臣民啊。子民啊，对啊，臣民啊，做官啦、啊，啊，是安怎？因为伊予你参战权，会记得哦。我甲恁讲足简单，所谓的参战权参加战争就是效忠的问题。效忠是毋是讲你凊彩人会当去做兵的呢？做兵就是效忠，就是万国公法规定哦。你若会当去做兵，你就属迄个国家的人嘞。所以美国的宪法内底嘛有规定，你若是去替做美国的兵，伊自然就予你公民权。这原因就是这啦。现在欧洲有很多做那个佣兵的，有吗？去做佣兵的人是，那是对那个国家的效忠啊，啊，效忠就牵涉到这个国家的公民跟那个权利在里面啦。所以去做兵参战权，所以日本天皇4月7日给台湾参战权，就是说我为今天开始，除了土地以外，所有 老百姓都总是日本的臣民子民啊。啊，有人讲啊，1945年4月1号宣布的时候，宣布的太慢了啦。8月15日日本就投降啊，那4个半月尔尔啦，迄时间太短，无遵守啦。啊，有遵守无？有啊，是安尼有遵守，那么讲4个半月尔无遵守啊？啊，伊就惊要建树嘛，所以安尼宣布。我跟你讲，就是宣布一天嘛，照常有遵守。我讲一个例给你听啦。你甲恁某结婚，昨昏结婚典敬啊，过阵讲你想想，
欸，我还这么少年，我何必被婚姻约束？不生啦，可以的不？你要你母给你打死，我跟你说，这么简单的事情，那读国际法的听无呢？啊，四个半月，四个月以后就投降了，没准生啦。各位，读法律不能用感情，照理来行。万国公法，全世界有真侪，现在读国际法无几个人捌啦。你知影日本因为坂本龙马，迄当阵才33岁尔，伊有一个大政奉还。什么叫大政？就是管理权啦、啊、管辖权、统治权啦、啊，叫幕府啊，爱行乎天皇啊。伊创了成功啊！但是当然有讲一句话，日本今日若无照万国公法来实施啊，日本将来有一天会去让外国人啊、西方的势力啊消灭。今日我若要来讲，咱台湾人若无来读这个战争法，无读这个万国公法啦，有一天台湾原来是去让中国人给你消灭掉的。这就是安怎恁来伫上课啦，恁伫这里学的功夫啊，真的不是三天两天呢、啊。5月25日、26日，咱还有一个基督最后的高级班。高级班啊，恁若有时间，我希望恁来上。我要讲更加深，要讲一个足彻底。所以，你会当知影讲，咱今日咱伫这个所在，咱所讲的日本天皇、日本政府伫迄个大日本帝国的时阵啊，确实伊的。国际法的专家确实真多，研究了有彻底。大日本帝国在1937年在咱台湾实施皇民化，你敢知影？北海道、北海道啊，这块土地啊，本来是谁的？不是日本的呢。这块土地原来是日本的原住民，叫做爱奴族。伊个原住民，因讲个话甲日本人讲个话无共款。日本天皇伫遮即块土地实施皇民化，皇什么叫皇民化？予日本人、予遮个人啊，原住民啊，来讲日本话，学日本人个习惯，穿日本个衫，日本个风俗。安尼以后啊，日本天皇才来颁布诏书，伫遐实施宪法。安尼，北海道才并入日本，叫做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我若甲恁讲哦，恁真想象不到啦。日本天皇是定义啥？神啊！日本天皇是神呢。日本天皇的国籍是啥？日本天皇的国籍是什么？迄个滴讲的拢上过去啊。日本天皇没有国籍。简直不可能啊！啊，像日本、日本的天皇，今日刚去访问的英国嘛，你也注意看，日本天皇去英国访问的时候，敢有带 passport？ 没有呢，伊爱 passport 吧？没呢。啊，英国的女王有带英国的 passport 吧？没有呢。为什么？日本天皇唔免效忠日本，伊就是日本啊。效忠伊家己啦，咱台湾人甲日本天皇平等呢？对，正确。因为2006年10月24日，咱告美国有啊，伊会判决5点的其中的第一点就讲，本土台湾人无国籍。嘿，美国判过来啊，所以我你即马定你要食日本人的豆腐啊。我哦，你爱对我哦，啊，敢那恁日本天皇安尼尊敬呢？恁上，你讲的话对不对啊？我没有错啊，我啊日本天皇什么国籍？你想无呢？日本人唔知啊呢？我无国籍，惊一跳啊！我头一次听到，哈真没听到。我日本天皇无国籍，啊你讲我什么国籍？因为我就甲讲啊，告美国啊，咱无国籍。啊，阮两个拢无国籍，阮两个共国个啊。变大，食伊豆腐啦。其实我用伊是臭豆腐，
恁敢若今日有这点吼？阿伯，你若拄着日本人也好啦，台湾人嘛无要紧啦，你凊彩人那个食豆腐啊。我本来是甲日本天皇同一个工作啊。伊讲是为什么？因为我有证明啊，证明是美国的法院判过来啊。咱甲日本天皇同一国，没有国籍，是美国的判决。台湾人不是讲干那没有国籍，也无国际承认的政府。台湾人生活在政治炼狱，什么叫政治炼狱？你敢知影？这推国拢在选举啦，中华民国甲你框住啊！哦，你得爱台湾哦，啊你也无来选举吼、哦，国民党会调去哦。国民党有调无？今年十二月三十一选举进行，一月十四，咱的迄个忘年会伫头前举行，我有宣布嘛？录影带你甲调出来看，我当场宣布马英九会赢蔡英文，赢八十万票。当时我伫宣布的时阵，我看吼，虽然是同心呐，我看吼，他有三分之一吼不同心呐，哈，卖胡白讲啦。马英九的那个蔡英文气势偌尼啊好嘞，结果吼、哦，真正听是干呐，伊这个也做屏东有一个迄个抓头啦，伊去讲对，伊讲马英九赢八十万票，赢足侪钱啊！又听又看到咱的录影带，啊，我哪会知？美国 CIA 甲我讲啊，因为你看嘞。这些内容你看呢？咱的录影带是24小时拢是这，实际上马上转播呢。你甲调出来看看，迄阵我有讲八十万无？拄多好赢八十万，落尾也是搁差差了，几差不多一千票左右，较无甲一千票啦。79后壁几百票啊，差遐尔。有准无？夭寿准。迄个时阵，我坦白讲哦。我要讲的时候，我嘛在咧喘呢。我话讲，你叫我宣布，我若宣布来个，若无安安尼吼，我台湾民主就倒咧。好佳哉，无倒，今日民进来在上课啊。唔是干那安尼尔呢？我阁宣布几啊项啦。迄阵我也宣布啥？我伫迄个1月16日，我讲啥？中华民国的护照无可能免签证入去美国。大家嘛讲哪有可能？马英九宣布啊，落尾安怎？未过嘛？啊，我冇讲，是司法部甲国安不爱让伊过。报纸差不多经过顶个月嘛，中华民国的报纸恁有看有啊？甲我讲的有共款无？几啊个月前我就讲啊啦，什么司法委员会不同意啦，未输我拢知影咧。感恩啊，我甲天皇同款无国籍个，唔是安尼尔。我有甲我伫上课，我有公开讲，我讲差不多一年前我就宣布啊，我中华民国诶部队个 logo 拢爱拆掉，因为你袂当叫咱来做兵。我有讲无？即摆安怎？甲6月30以前，所有个拢爱拆掉。为去年的7月7日开始，为什么？咱甲告对不对？我唔是干告伊一项尔呢，我告伊几啊项呢？想咱迄个 logo 爱摕掉，你讲奇怪，我都无看到 logo 摕掉呢。拄啊无偌久演习有啊，我看面试翕甲真清楚，迄战车一只一只去走过有啊，一只一只你讲迄只战车你走，你有看无？迄车辆啊，迄个 logo 拢无去，你有看嘛？啊，即国民党甲你骗啥？低视度，靠呀嘛！什么低视度？拢总插乌个讲低视度。我甲你讲，毋是讲低视度尔，我甲你讲，含因迄地个帽啊，边啊顶完迄个帽啊，嘛无去啊。哪样呢？哪样呢？即摆因迄帽啊无诶，干那咱民政府迄个帽啊，咱有啦。警察迄条啊，迄毋是那个，也是一只迄个鸽子。
迄毋是叫党徽啦，迄拢已经无啊啦，因为美国下令，今年的汉光演习，美国将伊的枪支拢收收起来，伊用放音乐的呢，砰砰砰讲音乐的啦。要是你讲我看到即款讲演习，讲你放音乐的啦，莫怪马英九去参观十五分钟，伊就走啊啦。啊，音乐都引导听着啊，有无？够趣味无？啊，你又看，迄种低四度啦，迄种粗啊啦，拢摕掉啦，还佫有几张足清楚，你甲看着知影啦。各位，是安那爱摕掉？咱台湾民政府佮中华民国即嘛是平等的地位呢。我无武装，你也不能武装呢。啊，你中华民国即嘛予咱申请身份证，咱即嘛即期的身份证第二梯次诶。在六月一号要发，哦，你若以前有申请的，六月一号你就摕到，搁一千也搁贵啊！刷落去，听好清楚呢。美国国爱甲咱讲，国防部讲，我们可以去申请 travel document 旅行证件。啊，因为咱讲旅行证件啊，啊有一挂推阿面的啊，伫网顶就甲咱吐槽，讲啊，哦。根本没有旅行证件这个东西，所以美国国土安国土那个 Homeland Security 就提一本样本，在咱顶级上课给大家看，有啦，有这个物件啦 ，Travel Document 有啦，有这个东西啦，有无？琉球不是，迄咪叫做 Travel Document。我非要告伊人知影。咱所讲的代志，100%拢已经实施。我讲中华民国，迄个雷达预警机四只，美国拢收倒去啊！哎，今晚报纸甲你写啥？带回去维修，袂行李啦，维修个碗糕啦。今晚 AIT 的成绩。AIT 本来有425个职员，差不多半年前，我伫这个上课的时候，我甲各位讲，我为即摆开始 AIT 要降级啊。本来那阵公务人员分做五种，伊现主席的人员是上尾一种。啊，即摆 AIT 新的处长来，即摆迄个处长是啥物级的？科长、科长级呢？啊，四百二十五个。职员要剩几个？50个。啊，剩的要走去倒？要走去来哦。金湖路100号，迄个所在要变作东南亚的军事管制中心呐、啊。奇怪，啊，毋是讲中华民国甲美国无建交？啊，咱建讲就讲 AIT 是大赛。我问你，中华民国金湖路这个所在啊，伫全世界有三个所在是租人99年，搁再99年。对，三个所在你知无？这三个所在拢足拄啊好诶，拢是美国因为战争打败对方，占领以后的土地啊。那遐拄好，这三个所在第一个古巴。1899年巴黎合约，伊将迄个关塔那摩湾啊，不管你有同意无同意啦，我甲你租99年，搁再99年啦。啊，要托你租金啦，你要提也无要提拢无要紧啦。我著每一个月，我著每一年我著租金做一摆，甲你囥喺遐啦。你要领不领都你家的事啦。啊，伊要独立的以前，要建国的以前，古巴要建国以前，伊讲来你来签落，啊，你个签落，迄是美国。因为美西战争、美国跟西班牙战争、古巴可以独立，但是一块土地佮扣起来，做90年，搁再90年，唔是安尼尔呢？后壁佫有附带条款呢。时间一到啊，美国有权利啊，再继续租下去。还迄个领导也安尼咩？第二个所在，琉球啦，琉球的普天间基地啦。
九十九年，搁再九十九年啦。佐藤荣作去共签的啦。啊，这佐藤可能吼，这个嘛是夭寿的。做一个首相共签签的吼，迄、那个合约书共提供引导坑啦。到最近吼，才伫引导变出来。所以，迄当因当伫讲的时阵美国讲奇怪呢，啊，恁日本政府敢签这无遵守吗？所以，迄个谈判迄个人，有经过台湾，有给我看。我讲你这个，我要拿去给日本首相看。欸，啊，这有遵守无？日本首相看看下台，他答应吗？下台。鸠山呢？九十九年，搁再九十九年啦。所以，美国会完全为奥克纳瓦撤退无？不会。我跟你讲，除非讲这个合约无效。所以19,000名，会9,000名安怎？美国讲我要甲甩去别位，但是要甩过伊袂讲，我爱跟你讲，甩对，正确。你讲够有影？有影。全台湾有几个所在，你会当去看。新竹的乐山，你看，你家己看，几名拢美国的剃平头啊？嘉山、长滨、台东、清泉岗、中营，今年的7月左右，美军会过一摆中营。好奇怪呢！啊，中华民国有讲无？拢无讲。我甲你讲，美军已经入来，敢有？啊，报纸那拢无写。你若相信迄报纸会写，你咪偷渡互你做野者。因吼，中华民国是会骗，骗甲袂骗，骗甲台湾人戆戆呢。报纸无写，当然报纸也无写，报纸拢歪讲台湾民政府啊。我要投稿，自由时报的总编辑敲电话，亲身敲电话跟我讲啊。林先生，歹势啊，你的文章是足爱顶的啦，但是我袂使顶啦，因为我要写袂中华民国啊。是因的社论定定拢用我的文章啊，好奇怪呢。各位，迄不要紧，我乐于被他盗用。你中华民国写袂就好啊，我不争不。没有争名争利的人呐、啊，台湾没有桂冠就对了啦。我你讲讲几啊摆，你来你上课，你定定拢听到美国人发什么声，我直接来公布。所以美国会对他头痛吗？不会，伊未对他头痛是安怎？伊足惊我啊，啥惊我？我会搁较高啊。我甲你讲，我当当。人家人讲，奥巴马小弟两届来看咱啊，将咱的干部啊拢翕上倒登去啊，伫个迄个 CIA 总部办啊，哇，这群人哦看起来都很温柔嘛，这几个人看起来吼、哦，迄、那个面啊，讲我的面拢很温柔嘞，我有够温柔，很可爱嘛，哎呀，我都唔知呢。意思是说我不是一般那些革命团体这样、啊、充满要革命的人、啊、我不用革命啊，所以才中立有说啊，我不用用武器啊，所以今天中国国民党也会派调查局的人拿公费来这里受训，民进党也会派人来这里受训、啊、如果他们来你受训，你都可以放心，绝对没事情，如果有事情你说、欸、你国民党也在你的受训，共产党来受训我也欢迎，我是说的是战争法，但是中华民国对我们怎么没有，绝对没有啦，你别烦恼啦、啊、如果会老早先聊我去死啦，我如果这么年敢向中华民国去挑战、啊、都没在怕他，咱这个班已经30届了，两礼拜一届呢，一年五个月啊，4个月啊呢，那拢无代志。所以咱在座有个人哦，袂情意，互恁兜个隔壁甲你讲，咱去哦。啊，所以为着要互大家放心嘛、啊，咱伫十人哦，顶报纸啦。
台中定的，台湾民政府两三天啊，啊，就敢若讲无人来找咱呢。啊，有个人就甲你食，即摆原因食错啊，讲啊登报纸吼不会得到政权呐，没有错，登报纸不会拿到政权，但是登报纸，予咱台湾人知影，甚物叫做台湾民政府，对不对？啊，你来拍手啊，你啊。咱都听过，拢戆戆的，拢无要振动呢。各位，毋是干呐，台中顶尔啦。咱即马台北州嘛，错、哦。哎、欸，我算第二坎的。即马吼，为即个啊做彰化甲屏东哦，是下礼拜四要顶啦。咱的州长哦，伊讲我礼拜三啦，所以下礼拜三哦。新竹啊，做苗栗加桃园，下礼拜三自由时报。啊，下礼拜四是为彰化甲屏东。我甲你讲哦，愈来愈趣味啊！即若顶落去吼，即马过来换北部，但北部足贵个，咱开袂起啦。啊，敢若即个南部吼，伊是敢若五月三十以前才会使，五月三十优待啦。所以我甲伊讲哦，迄、那个去顶部做，我讲，你若够优待吼，然后优待你先甲伊讲，吼、哦，那优待阮就是固定啦。啊，你好冇？好。恁拢啊，恁好，啊好，敢若无要到出钱，敢若好。有影无影？我有听这种录音啊嘞，那我会讲嘞。我跟你讲，总理讲的无唔对啦，咱无接受捐款，三十万违宪，是安怎？你即马有啊？坦白讲哦，嘛有人要讲几百万，甚物几千万呢？咱敢收啊？唔敢，真正唔敢。大家嘛爱钱啊，咱若无钱，无通做工课啊。其实坦白讲哦。今日咱这个所在所用的这个范围啊，是尤先生甲咱帮忙啊。咱这个业主就是尤先生啦、啊。尤先生吼、哦，足高个一个人，伊算这个所在大地主啦、啊。伊听我三界演讲，伫外口啦吼，听听伊来找我啦。我决定我去动处，甲边啊遐地交你台湾民政府去处理。有影无影？坦白讲，讲几啊摆，我拢不相信啊。那你敢要相信？你嘛袂相信啊！我无甲你骗啦，免甲我骗啦。那全世界哪有这款的人？所以，落尾啊，阮听咱的财务大臣、政治大老先生哦，哇，你的年纪拢较差不多诶，我嘛算少年辈呢。虽然我六十万啦吼，六十几啊吼，我你该讲啊。啊！看你打电话给我呢，秘书长，真的呢？我真啊假？我来，我一群人来看，啊，这拢房间嘛。我讲啊，哪样无到五楼吼，做教室。伊讲你来讲啊，那你敢敢讲？我唔敢讲，我真正唔敢甲讲。你唔讲好来，继续讲，叫来看，夭寿这拢听了呀。工人现甲拆掉了，伊家己叫人甲讲掉了，啊，所以落尾咱家己讲，安尼啦，安尼，伊家都本来是民宿，你办民宿，钱拢你收，我拢无爱甲你管，我民政府拢无爱收学员的钱，啊，这些钱拢互你去收，啊，但是我若要要求遮所有设备拢你来处理，伊讲安那？没有问题，但是现在他们八个女孩，一生八个女孩，现在都在抗议，我们一个月出这么多钱给你，不是要叫你创台湾民政府呢，我们要给你养老呢，他说，我就八个女孩，我也没十个月，台湾民政府就是我的儿子，说到啦，你没打破，你奇怪哦。公道啦，我跟你讲啊，
安尼了，因遐八十万囝拢点点。咱即马现主持受训所需，你想讲有够吗？伊去讲吼，伊是本来是无人替他看伊个账簿啦，甚物人要共看伊个账簿？伊个私人个物件嘛，但是我看负债600多万，就是讲加收个，咱遮来做个已经阁买那是600几万。所以你毋通想讲，哦，民政府即马足有钱个，收遮钱，遮钱毋是咱收个，咱真真正正。是拢咱这干部大家去出钱呢？咱唯一的一项收入伫对，伫1000块的身份证啊，1000块的身份证，地方因为工作的需要，也成本要扣掉350块，中央只有150块，500块就是这钱要摕去美国，交予美国的国防部因下骹迄个公司伫咱做 ID 的。咱就是公开啊，所有的收入支出就是要公开啊。但是，即民进党啊，或国民党遐都拢食醋啊。吼，一个6000块，收分有真外个，哦，夭寿我叹死啊！无人叹死啦，啊，我无半个死咧。这就是咱的实情啊。啊，实在是这款唔免多上课来讲啊，因为他都总理讲啊，我就对伊讲。咱真的情况就是安尼。啊，恁今日美国讲啊，台湾的地位，你哪会知影？伊问我啦，你怎么会知道的这么清楚？我讲我头脑真好。我跟你讲哦，你唔能讲读战争话，你都要讲台湾的地位呢。大日本宪法跟陈主席的日本宪法一不一样？不一样呢。大日本帝国是不是等于现在的日本政府？不一样呢，不同呢。今日的琉球是属于谁的？上海，日本天皇没有错，但是现在受什么人的管理？日本政府的管理哦。啊，日本天皇跟日本政府是不一样哦。啊，所以日本的政府哪会当管琉球？因为日本的宪法73条定义是日本天皇让琉球交给日本政府托管，这是托管啦。真正诶，现主席今日的日本琉球的地位了，啊，台湾的地位咧一样，对，台湾的地位其实甲琉球同款。你今日美国来占领琉球，中华民国来占领琉球，和美国占领琉球，跟中华民国占领台湾是一样的情况。啊，有简单无？我若讲破你听，你就马上清楚啊。今天的台湾是中华民国流亡政府在台湾这块土地来占领，但是占领不得移转主权。这国际法规定的啊。啊，什么叫做国不得移转主权？他不能叫我们去当兵呢。美国有叫伊拉克去做兵吗？没有啊。美国去托管那个琉球的时候，有叫琉球的人做美国兵吗？没有啊。他们税金都你袂当甲扣。这美国是怎来惊咱？因为咱种完全教法律啊。你若甲想搞怪，我讲甲告个国际法庭，属于战争犯呢。奥巴马拄啊调的时阵吼，第一礼拜的是我啦，我无骗你，迄当拄啊甲告你对哇？啊，奥巴马开会啊，迄毋是一个人甲讲啊 ，CIA 也甲讲，美国的国安局也甲讲，哦，你足有名。头一摆因迄6个单位伫开会时，这个 Radio CS 你这个到底是谁啊？我才当上总统就挂我，啊，叫他们台湾的迄个同乡会去问啊。台湾同乡的华裔一个讲，嚯，美国总统真欠。这个 Roger C.S. 令你敢知啊？因为我不知道对嘞。透过安呢，美国的国安局、美国的 CIA 才来找我啊。因偌厉害呢，含阮兜的电话伊就知。有一天暗时啦，伊二时啊，咱只暗时的款，打电话来。上台讲啥？上台甲我讲英文。讲个国讲一句，哎、欸，我你是谁？
伊讲伊美国国安，我讲你你美国国安，我还是奥巴马呢。我你要 identify yourself， 你要证明你是谁啊？我讲有理吧？有理嘛？啊，伊讲讲安尼啦，我来讲四个人啦，你去问因啦。啊，就讲四个人，四个人我捌两个，其他两个我唔捌。其中有一个是黄坤浩啦，黄坤浩才招迄个我唔捌的吼，伫迄个国宾饭店摆一块桌，啊，请我去，啊，请因来，啊，因听嘛足欢喜的。哦，啊你啊伦孙吼，啊各位主要吼，啊互我看，我摕互因看。哦，你这对，你这对，你这无唔对，对对对，所以这个四个人，到今日因拢，现在遐个八卦就是关于你这个所在。所以自从那个过以后，甲美国国安局、甲 CIA 来甲咱滴见面，到今日为止两年啊，每一个月拢有一届两届。我拢有见面，本来要叫我去美国跟因见面的，我没有护照啦。哎，你笑啊！哎，你怎么没有护照？你怎么不申请？我不是中华民国的国民啊！哎，你为什么不是？我哎，你头脑坏掉呀！哎，我你知道开始笑。啊，好好好，那我们来。啊，所以每一个月咱都有在见面，所以这些消息往是直接由国安局跟 CIA 提供给我。啊，他们若不爱跟我讲，我就跟他避免了。我说你不告诉我，那我告诉你，我们以后不要见了，法院再见好了。OK OK，啊，你要知道什么，我就跟他讲。哎，这个不能讲。啊，每次不能讲，我就直接跟他讲。啊，但他也对我没法度了。啊，但是最近哦，他开始说，哎，你要注意你的安全了。我敢既然敢过美国，我已经不顾安危了。你若今日中国共产党派人来甲我消灭，明仔台湾就起来，我无骗你。我唔好看伊先甲我解决，伊你无咧？哎，免烦恼，我若会当解决台湾，会当解决，安尼敢是真好，对不对？拍手啦！你都没有我戏了吗？我跟你讲哦，即马很准时吼，我一日讲我拢无出工哦，啊这迄通牌迄个乌白干妈讲我欠税，互中华民国禁止出境。我跟你讲足趣味的啦，啊今年迄个要过年的时阵吼，中华民国内政部忽然之间啊发一张文化啦，啥啥呢？台端并没有被禁止出境，你可以申请出国。阿兰，我要出去不？没吧？我要出去不？你在笑？我要出去，我头那个我歪开款听到，我哪出去？我跟你保证，我袂当回来啦，我变成流亡的林志深啦。我那无遐讲要甲中华民国离台湾去流亡啦，老子就不出去。啊，怎不出去边啦？美国讲阿兰阿兰。我用直升机给你载啦，所以你明仔载去看咱后壁，看到了，后壁看嘛，直升机降落场起好啊！哦，因足啰嗦的呢，哦，我那边的树啊，这边本来有树啊，这个树太高了，有一点危险，错掉嘛还不简单？啊，各位讲啥？啊，你还装一个简易的塔台，往里来走啊！我没有钱啊，我跟你讲，真的，你若有道理的，美国会听你的。所以台湾一定会接到政权了，现在说要接到政权，我说，哦，网顶那个通派跟独派怕到要害，哦，那个林志升多坏就多坏，你们千万美国不要把政权交给林志升了。你不一定要交给我呢，交给我们总理就可以了。因为美国跟我说，我不能入阁啦，我要换国安啦。他说，我们只有一个条件，你台湾后摆不能变成共产国家，所以你林某某，你要做国安参谋联席会议的主席，的执行长。我很高兴啊，
我本来就无要做官啊，所以你当咧搞恶别电的啊，无效啦，看错人啦。啊，我有先选高雄市长，你敢知影？你看，拢唔知影，看厉害无？中华民国媒体看厉害啊！我去选市长，2006年，主要就是要扣228个，和我共同去告美国啦。所以我去选高雄市市长，所以我选高雄市市长，媒体拢封杀呢。你看，足牛呢！台湾人含高雄的人都唔知影我选高雄市市长啊，足牛的啦！哈、哦，一流的啦。啊，也倒啊，中华民国也倒啊，林志升哪起来就倒啊，当然嘛惊啊！我讲啊啦，我无用武器呢，我用一支笔尔呢，到我的头脑安尼尔呢。所以要推翻中华民国很简单嘛，对不对？对呀、啊。对不对啦？啊，你不要拍手哟。哎，敢那就唔敢嘛？你个人，所以我跟你讲，我当然唔爱跟你套啊！我才拍拼，我唔免跟你套吗？哎、欸，上帝嘛，对我较公平嘞、欸！啊，你讲，啊，好，啊，真好，下集讲得非常非常好，我们还没有准备好了。咱台湾民众还袂准备好啦，咱讲要训练4000名，对不对？美国交代啦，啊无你免啊接政权。所以恁在座遮个人吼，若有受过咱个高等行政班的吼，还是参议班的吼，一定要甲你派在中国，就是中国啦，伫这个台湾民政府吼，伫台湾民政府内底的行政官员，咱爱念，我们要忍。啊！你讲啊，我的亲戚在路边捡4000个，足简单嘞，歹势。爱上课，你若无经过上课吼，你想讲民进党来，后摆回去做官，晓得无？绝对未通啊！啊那，迄坐着讲台湾要独立，台湾是主权独立的国家。是安怎？奈美国拢不爱甲民进党来讲话，论述不对嘛？美国讲你论述不对，我刚才坐了，刚才你只听甲我问讲，美国那你为什么这样子啊？刚才小妹都迷糊啊啦，要讲啥？所以是安怎讲？各位，你爱来上课，你爱知影讲台湾的地位到底什么物件，你才能够很清楚的跟美国提出讲你希望台湾怎么走。这简单的物件，台湾人想未通，想不通。有啊，坦白讲啊。即嘛，民进党真济遐大粒拢派伊个子弟兵来你上课，国民党也派来你上课，又奇怪呢。啊，你即个组织会当上30级啊，啊6级嘅原住民，啊佫4级嘅大学生，等于是40级啊呢。从来没有中断过呢。咱敢有广告？没有呢。咱无广告，敢咱个广告是啥？敢咱用网络。哦，大家人知咱当时上课安尼尔，就这样而已。嘛，无个人去甲你介绍啊，还是讲迄个请迄个老鼠会讲介绍啊，你去上课啊介绍，哪有通收钱呢？无呢？你爱去问迄个尤先生同不同意啊？没有呢。侬自愿来，敢毋是？你家己交钱呢？来遮授课，搁交6000块，足牛诶！讲了好，啊，国毋是来一摆尔呢，有过来拢来两届三摆呢，啊，啥物重点啊？你来呢？奇怪呢，敢有啥物看来魔力？啊，我知影啦，我有画符啊，互恁食的款。各位，真相永远就是真相，你胡说八道，拍倒咱的真相是绝对无可能。2006年10月24号以后，我就向全世界宣布，我林志升所讲的这个论述，欢迎你来挑战。到今日，没有人能够来挑战。所以，恁伫外口所看的遐，莫甲看啦，我无骗你啦，胡说八道大部分啦，啊，食感情啦，咱拢莫讲感情。马关条写伫遮真清楚，
他都要另看嘛。就今天和平条约写得很清楚，有的人在说台湾是殖民地啊，我们读的靠歌词就写台湾是殖民地啊，是中国的殖民地，日本的殖民地啊，没对，1945年4月1号以前是殖民地，4月1号以后变作固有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为什么？很简单嘛，你如果有读书你就知道嘛。1947年的2月10号意大利，伊嘛导航嘛，伊签一个巴黎合约的意大利的条约内底，讲啊真清楚。迄当阵，伊的第23条讲，意大利放弃 all right and claim to 索马利亚。这条的条文，你甲看，就今天和平条约的第二条 ，Japan renounces 放弃 all right， 看嘛 ，title and claim to Formosa。这是就这样和平条约第二条 All right, title and claim ALL 后面照道理要加什么 S 对不对？你都读过英文嘛，那也没加，是不是写错了？ No， 这是代表主权权利，问题是主权的权利以外还有一个东西叫什么？主权义务啦。所以杜勒斯就是就这样和平条约下迄个人，伫1951年的9月5号公开，伫是签约的以前三天公开伫华盛顿地区演讲，伊讲日本仍然保有琉球的剩余主权。这个、日本的也还日本还保有日本的迄个琉球的剩余主权，是代表什么意思？代表日本天皇要够琉球的主权呐、啊。各位，所以我跟你讲啊，战争法不是那么难，要有人指导。我今天跟你讲的这些话，你给记起来，不只是两年、三年、五年，你会发现说，我林志兴在这跟你讲的，是100%的正确，这就是战争法的这争议在那里。今天我敢讲，绝对无有任何人会当来甲咱挑战，所以台湾这块地区绝对安全。意大利条约内底，意大利放弃索马利亚的 right 甲 claim 甲 title， 无 claim， 这是因为意大利伊的殖民地索马利亚，但是台湾因为变作日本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所以才有那个 claim 啊，主张啊。这就是台湾已经不是日本的殖民地，是日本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的理由在这啦。很简单啊，这意大利条约2月10号1947年第23条六款啊，下面意大利 renounces all right and title， 有啊，看一个啊，就今天和平条约有一个什么 claim 有无？主张啊，没有这个主张，因为对殖民地没有 claim 的这个东西啦。但日本的政府有迄个放弃的 claim， 就是因为这块土地是日本天皇的神圣不可分割领土。你今日听我讲这个，我会当甲您讲，你若有吸收啦，你会当变作包括所有的，不要讲了，我自己知道停了。国际法里面，你们可以跟他们批评，但是我要跟各位说，因为我不是做生意啦，因为买车的钱，我没放在六地，如果我买车是不是很多啦，但是没一天放在我六地，你知道我为中国造成的，从中国出头那本哦，那本卖多少本你知不知道？17万本呢，那第一本啊。但是我没拿一天啊，我今天到今天为止都总有写12本册，每一本都卖到下下叫，但是我没将那个册的钱放在六地，没有呢。
所以哈、哦，对我批评那个是多余啦。我两个东西不碰了，即女人绝对不碰。当然我不是马英九来的，马英九巧克力哈、哦，我不是的，我有小孩嘛哦，所以我不是马英九了。但是我跟你讲，我这个一定不，我这两个不碰啊！我跟你讲哦，外口的人要甲我攻击，绝对无法度啦。恁绝对放心，我会当用我的性命甲恁担保，到台湾成功的那一天，我绝对这个两个东西我不会去摸，不会碰。所以他们用这个来攻击我不好，因为共产党、国民党、民进党要抹一个人乌哈，拢是用这两项啊，钱甲查某。你甲看，所有政治拢安尼啦。所以你若要插政治吼，查甫查某同款，结婚的上好，你们已经结婚的，循规蹈矩。遐日本人，咱请日本人来十几个伫开会，我甲日本人讲啊真清楚。你若要来咱家住的，除了太太以外，你不准带任何一个女生进来，我绝对不爱让你住。你日本人拢惊一条呢，但是我讲这是我们的坚持。咱阿摆台湾民政府绝对要坚持，这个社会一定要足清气的。按照规矩来，我们废除监狱，免欢喜。废除监狱，不是讲犯罪免关呢，是免关无唔对啦，但是那种鞭刑。哦，鞭刑不合法，没有人权，你欺负别人的时候，那个人权呢？我是只不过将你的人权。跟他对等而已，但是那个鞭刑、哦、你不能想说像孩子这样打算可以黑白给你打一下，这样结束的鞭刑如果不一个、哦、我给你保证你的脚床背本来是两地变成四地，我没给你骗、哦、绝对这样、哦、但是一次在打不能超过五个，因为五个打下去你过来你会死、啊、如果给你判说十个、哦、很简单、啊、先打五个等于吃家己，我是安尼爱甲你管，我都爱阁请人甲你顾，我不爱浪费啦，对哇？我不爱浪费啦。但是你的脚掌片，迄一礼拜袂恢复啦，我无骗，干那迄力必开哦，要合起来都要一礼拜啦。一个月好了，过来，过五个。我无甲你骗，台湾民众绝对用鞭刑，你有赞成无？哦，你啊，对啊。哇、哦！你不拍手呢？你预谋？开玩笑啦，你不要介意。我讲实在啊，过来十几岁，所有满十八岁的人，政府无条件送伊一栋厝，给伊住。等下，你讲好，你无敢问我钱为得来？啊，这是绝对不是空头支票啦。我敢那讲几下例给你听啦。第一。不用做兵，军费都省起来，不用买武器，军购都省起来。我们现主席走的那些基地、啊、中华民国用免钱的我们就再送他，全世界所有国家做地方的土地来做兵而已，都要付租金，你敢知道？你知道吗？没人知道吗？夏威夷社会的收入第一名是什么东西，你知不知道？不是观光呢，不是观光呢，观光只有 30% 呢。我住社会而已啦，我今天社会也要住。社会真的收入第一名是什么？ 50% 是什么东西？租给美国的军队的租金啦。我们开放嘛，哦，来美国你要用内湖给你用，那就已经跟你签好了，那给你用，其他的所在都要付钱啦。你要训练基地吗？嗯，不错哦，我们的清泉岗啊，我们的左营基地都可以啊，租啊，啊你不要租没关系啊，我要租苏联哦，啊不来投标嘛。我们好也是，我没跟你骗啊。再来南海上海，你敢知道哦？中国跟菲律宾都在拼到要害南海上海。哦，你以前讲高雄，你甲讲是安怎？你当时有讲迄高雄的？当时1939年的3月初9日，
台湾总统府高雄州正式 announce 南海、西沙群岛跟南沙群岛改名字叫做新南群岛，有向全世界 announce 宣布过啊。这咱个呢，即马即个所在啊，是全世界石油的存量是第一名的啦，比沙烏地阿拉伯较济啦，比中亚较济啦。啊，你免拍手吗？好个人，即拢咱个呢，毋是干即个所在呢，啊，各个所在嘛足有石油呢，钓鱼台，神卡去。所以日本在讲话，无日本讲钓鱼台日本的，我跟你讲，其实中华民国外交部差不多一年前，我叫我去，伊讲，哎，林先生，你对这有研究啊？我问你，哎，钓鱼台上的，我甲讲，你听好清楚，你茫甲听一半。钓鱼台是台湾的，但是台湾是日本的，所以台湾上的，不，钓鱼台上的，日本天皇的啊。所以今日日本天皇现在台湾，日本咱甲台湾天皇变啊建立关系，敢知影？即马旧金山和平条约，伊比将日本天皇甲日本政府切开啊！啊，但是这个诏书甲琉球、日本天皇还有关系啊。所以，你去看我伫台湾民政府官网顶端的文章，天皇黄土。甲天皇主权，我写个足清楚。你若但你看一摆，读两摆，读三摆，你也无定看有。我甲你讲，你爱读三摆以上，你才看有。我就是要用这个日本的大日本宪法，甲修改，变作台湾有一个总督，是日本天皇任命，总督。下卡个总理就是蔡吉元，后摆这个总统还是蔡吉元，这个部分直接受命于日本天皇，所以受命于日本天皇，咱就这个日本天皇直接日本的宪法内底，大日本帝国的宪法，改修正讲，咱这边会当甲管辖到日本的总理，还是这个。总督会当管日本的总理，啊，日本就属咱台湾管理啊。我甲你保证，我今日讲的这个话，你会当甲记起来。五年、十年后，绝对实现。拢袂记得安尼，爱甲我拍手，敢毋是？听到讲要管日本安尼，敢有可能？啊，免烦恼，因日本天皇还袂讲话，对，咱即摆伫做个工课啦。谁啊？咱去日本天皇去甲接收？日本天皇谁啊？咱来温存咱个台湾民政委旗啊，入去日本天皇遐会。全世界无日本旗以外，无人当入去呢。因为咱要去会这日本旗个进程，咱是23号去，咱18号，咱去本册已经送予日本天皇啊。日本天皇知影，所以要入去日本皇宫啊，有两个关口。第一个关口，咱遐警察甲咱挡起来，讲不能拿你们除了日本的国旗以外，不能拿别人的国旗。那第二个关卡，日本天皇的宫内厅通知那个旗子可以进来，好难欢喜一个。所以日本天皇，你来看麦啊。伊日本天皇甲咱安排咱个位置，日本天皇个30公尺呢，超工牌嘛无安尼，迄是超高个牌呢，含日本人今日还阁头壳阁搞不清楚啦。日本个朝日新闻，伊安那看到台湾个民进会旗仔惊一跳呢，啊之前啊，啊来无甲动，啊将迄旗仔个插到背，其实吼。这是日本天皇的宫内厅交代，所以是安那去琉球的时阵，建国琉球40周年，日本人讲：“哎，你们这个旗子是不是可以不要拿？害怕左派？”不是啦，
国际法的规定就是，那是日本政府啦，日本政府跟台湾民政府是没有关系啦。所以他不承认我们台湾民政府的旗帜啦，但是日本天皇会承认我们啦。所以日本天皇跟日本政府是不一样，大日本帝国的宪法可以管我们，但是日本政府的宪法，直接的新的日本宪法管不到我们啦。就今天和平条约的关系啦，还有亲吗？但是我讲的真浅啊。您去，您吼，直接受完以后，您爱去台湾民政府的官网去注册，会记得您是三十期的。后摆你要打电话，你也讲我是第几期的，叫尊省，你是三十期的。台湾民政府吼官网六环，还有官网六环两个字官网。因为现在吼，咱台湾足侪台湾民政府在成立啦，现在高雄嘛成立两三个啦，啊一挂推阿面的吼，上课了后，搁去迄个民政府怪去，那迄是台湾民政府吗？伊拉克当时美国入面时，迄个伊拉克的民政府有几个哩啦？二十几个啦。啊，现在吼，就跟你讲哦，我也是台湾民政府没有错。你可以是台湾民政府，但是美国承认的民政府只有一个。啊，那个伊拉克那个民政府是安怎承认？就是美国殖民以后，甲英国殖民，从华盛顿 D.C. 伊拉克的民政府改要求他迁回去伊拉克，甲安排联合国的位置，大行拢甲创好后，叫伊组织政党、组织政府，到今日为止。2010年的7月4号，美国政府安排台湾民政府在华盛顿 D.C. 成立办公室，到今天为止还有还在。我的名片，咱所有官网的名片顶管迄个地址就对了。里面有人办公吗？有人办公，有一位秘书在办公。负责替咱转批，美国政府给咱批为啥转？咱要有美国政府为啥转？美国会承认哪一个台湾民政府？足简单的嘛，在华盛顿 D.C. 迄个办迄个台湾民政府嘛，啥物人告美国政府？我们嘛，总无可能讲全世界有两个林志森吧？有很多的民政府啦，但林志森没有其他的分号，只有我一个啦。各位，短短两天上课哈，我都跟你讲啊真清楚啦，你爱买一本册去看。减食一顿，卖啉酒，减食薰，都迄本册好通买啊啦。但是你唔通买去哦，哦，这大本真好看啊。放在我家的客厅房间，我有本册这么大本，要去读啦，哦，要去读啦，这样好吗？好，我看这样大家眼睛都这么银乌乌的，你今天不一定睡得去啦，但是明天就很好睡啦，头一晚都很难睡，我都永远这样，这三十次，头一晚都很难睡的，但是过两天就很好睡啦，因为明天睡很重的，明天睡从八点开始上，上到晚上十点。啊，后日你有上，你有经过这两天哦。后日呢，早时吼，咱吃饭食饭饱了起来，美国政府送你一支旗啊，美国国旗，等于要求你挂起来。但是又讲袂当用德国，台湾人最爱用德国，我无甲你骗。你唔相信，你去南部遐看卖啊，要求什么旗啊，就用德国啦。美国讲哦，你不能用德国啊！我先跟你讲啊，你不要，你要跟大家讲啊，不要用德国，要用旗杆啊！旗杆嘛，老鹰你有看无？老鹰你有看无？老鹰头啊，好不好？很好啊！这老鹰头敢那咱有尔啦。所以这老鹰头哦，当然啦吼，我唔是讲给你迄个原版，原版是美国的内政部给咱的。但这个老鹰头是啥？咱的第二季的学员哦，去刻模啊，模子哈、哦，啊去做的，跟那个原版哦一模一样。
老鹰头跟那个旗杆，那旗杆是伸缩啊，啊，一组$400，美术馆过去做生意哈，不是这个意思啦。来，今日上课到这，楼下呢有点心，你让去吃点心哈、哦。来，谢谢。吃起来。立正，今日下课。